一星斗圣萧炎横空出世，凭借自创的佛怒轮回，一举将半圣强敌尽数焚毁。冥河盟大败一事在中州迅速传开，萧炎更是率兵乘胜追击，一举覆灭冥河盟。冥河盟的覆灭，星陨阁的崛起，令中州局势再度风起云涌。同时，3封来自星陨阁的结盟信函悄然送往了3大顶尖势力。萧炎深知，唯有结盟才有对抗魂殿的把握，而这3大顶尖势力的抉择，将关系着联盟能否成功建立。星陨阁短短2年便横空出世一位斗圣。这就是你所谓的反制之道。店主，事已至此，何必为了一个弃子斗恶？你有想法？萧炎定是得到了菩提心，才能一跃成为斗圣。不过他根基不稳，我们大可让他止步于此。杀鸡儆猴，可不止他星陨阁能做。联盟还要对抗魂殿？哎呀，那帮不人不鬼的家伙虽然恶心，但谁没事要跟他们对着干啊？让星陨阁的人走。老祖，魂殿如今虎视眈眈，只怕有朝一日……爹爹，您先别说了。老祖，您消消气，注意身体，小心暗疾加重。还是火儿懂事。星陨阁的萧炎是1星斗圣，是，且与我们颇有交情。这么年轻啊，外貌如何？要是长得还行，愿娶了火儿，老夫就答应。老祖，您为老不尊。火儿，不得无礼。能在这年纪达到1星斗圣，足以说明他的优秀。而你们2人都对他有好感，这年轻人定不简单呐。老祖，他们说了，如果答应联盟，他们能解决您的暗疾。哦，那不答应呢？不答应，晚辈也自当出手，替您解决体内隐患。萧炎校友，你来了。老祖，这位就是星陨阁的萧炎。晚辈萧炎，拜见火云老前辈。你小子还不错，没这句话，联盟的事儿没戏。老祖，您这是联盟吧？多年没露面，不知这世上还有没有人记得我火云老祖的名号？晚辈带星陨阁，欢迎焚炎谷加入联盟。好，咱们星陨阁见。魂殿随时可能再次来袭，我们要尽快修复护宗大阵。是，宗主，老师，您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去看看其他姐妹。师姐，当务之急，大家赶紧去恢复下伤势。是。药老前辈，云宗主，这是怎么了？华宗的护宗大阵都失效了。华宗遭遇魂殿偷袭，好在太上长老及时出关，已将其击退，稍有损伤，但无大碍。你们也尽快恢复一下。
多谢药老前辈。有什么好谢？要不是星陨阁闹结盟，魂殿怎会清算到我们头上？这声音是……见过太上长老。青仙子。药尘，这家伙竟然没死！闹得这么狼狈，还不快收拾了送客，别叫人看笑话。是。药老前辈，我们还要善后，招待不周。无碍。这么多年了，脾气还是没变。药尘，你们星陨阁与谁结盟，我管不着，但牵连了花宗，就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抱歉，花宗此劫是受星陨阁所累，但这并非我们本意。事已至此，您请回吧。我可不想将花宗置于被毁的境地。魂殿此次没有得手，必然会再度来犯。灵族莫名其妙消失，这魂殿背后肯定有更大的阴谋。魂殿背后势力你也清楚，要是我答应和你联手，万一花宗有个好歹，我可担待不起。魂殿心狠手辣，行事诡谲。花宗若是能加入联盟，联盟会拼尽全力庇护每一位成员。3日后，我来了，那便是花宗答应结盟。我若没来，这些事就当再没发生过。希望你会来。焚烟谷已明确答应结盟，如今只需等待花宗与丹塔那边的回复了。别对花宗抱太大期望。此次魂殿袭击一事，已经让他们心灰意冷。那现在，丹塔那边才是我们的关键。不错，丹塔虽然对魂殿恨之入骨，但他们素来保持中立，不太好办。要不再发信函试探一下？这事轻率不得，想要说服他们，必须我和萧炎亲自去一趟。星陨阁这边由我们照看，这段时间事情也处理完毕，应该不会出什么乱子。陈哥，你们打算什么时候去？事不宜迟，今天就走。多年没来，丹塔果然还是如此朝气蓬勃。不过，一想到小丹塔长老院那帮迂腐的老家伙，真是一言难尽。小丹塔，常人只知丹塔，却不知小丹塔的人才是丹塔核心。丹塔不同于花宗焚炎谷，结盟与否要靠长老投票表决。而丹塔自成立以来，从未插手过哪一方势力内务。即便三巨头答应替我们在会议上争取票数，我们也要做好无功而返的准备。魂殿在中州一家独大，其实力与我们存在断层般的差距。只有将影响力超凡的丹塔拉入联盟，才能号召大家一致对敌，哪怕再难，我都必须一试。说得好。药老头，恢复身体有些日子了，怎么现在才想到回来看看？你也知道，丹塔长老会那些个老脸可不待见我。
看你恢复不错，还进入半圣，因祸得福啊！好久不见。这次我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。联盟的事情怎么样了？收到信函，我便向长老院提议结盟一事。奈何长老院那些顽固迂腐之辈很难说服，好说歹说，争取到4票。算上你们3票，才4票，不够。长老会8席至少过半，这事儿才算成。如今丹塔老祖不在，还真是难办呢。老祖他又云游四方了，好多年都没他下落了。要不是灵魂玉简还完好，我们都要以为他遭遇不测了。3日后，长老会收纳新长老，届时，这位新晋长老也会有1票投票权。宣布，这新晋长老候选人确定人选了吗？目前最有竞争力的是那侯老怪，但他和你素来不对付，一旦当选，他定会百般阻挠这次结盟之事。侯老怪，那老家伙，早从丹会开始就看药尘不顺眼了。当年在丹会上，你使用生灵之法赢了他，他一直质疑你的手段不正当，对你怀恨在心。宣布，老师能否参加竞选？药尘当初主动退出小丹塔，无法重新再入长老院。药老头没资格参加，萧炎有啊。玄仪在你离开后，可是一直牵挂你的下落。玄空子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萧炎可是丹会冠军，又是丹塔巨头候选人，他有资格参加竞选。这倒也不失为一个办法。但那侯老怪如今能招来9色丹雷，你有把握吗？可以一试。记得去重新评定炼药师徽章等级，免遭人质疑。事不宜迟，我先和萧炎去准备。那我们3人也得回小丹塔筹备一下比赛事项。麻烦前辈们了。8品炼药师还算不输为师当年。侯老前辈，这味丹药我总觉得哪儿不对劲，您能帮我看看吗？哎，一看你就没好好按照卷轴写的来，是不是又偷偷加药材进去了？我早就说了，不要总想着创新，要按照规矩来。前辈，您看看我这味药。哪来的毛头小子？吓我一跳！哟，这丹药不错呀，丹香四溢，色泽均匀，手法不对，里面掺杂了其他药材，也不合规矩。老师，药尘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哦，原来是药尘的弟子，难怪。你这老东西果然还活着。居然能从魂殿手中逃出来，命真大呀！我怎么可能先你一步？老师，这位侯老前辈，他就是这个脾气，你喊他侯老便是。你当年主动离开小丹塔，老夫还以为你有骨气，一辈子不回来。丹塔对我有栽培之恩，回来看看也是理所应当。我知道了。你这老东西肯定是想要小丹塔的长老席位，所以才不要脸的又跑回来。哼，老夫本对长老席位不抱什么兴趣，但既然你要参赛，老夫就必须给你露一手，让你看看我现在的实力。切，咱们赛场上见。要比赛的是我。这家伙当年虽质疑我，但为人不坏，只是一时被胜负冲昏了头。他对炼药术的钻研投入，不在我之下。好浓郁的药材味道，没想到丹塔之中还有此方天地。那是，
毕竟小丹塔才是这丹塔中的精尖力量。参见长老。2位8品中级炼药师，1位8品高级炼药师。这一位的气息深不可测。他便是小丹塔的林大长老。他是除了老祖外，小丹塔中资历最老的人。我见了他，也必须知晚辈礼。长老选拔，大家也不是第一次经历了，其中规矩我不再赘述。此地所有药材随参选者索取，最后谁炼制出来的丹药品阶最好，药尘，谁这次定要与你一较高下。如果各位没有什么疑问，便请参选者入场吧。药尘下来。老师，等我的好消息。药尘的弟子，这年轻人是谁呀？这么年轻就已经是8品炼药师了。萧炎是药尘的弟子，也是这届丹会的冠军，有着8品炼药师的水准。照规矩，他也有资格参加长老选拔。毛头小子，这长老选拔可不是寻常比赛，今天就让老夫给你露一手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才是真正的炼药术。好强的灵魂波动！老师放心，萧炎定不会弱了你的名头。